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昨天呢，一个婚礼工作室的陈年旧账呢，刚才给我了，因为这个账欠了我很长时间了。一般我们拍摄也就是1个月左右就结账了，他这个欠了我有3到4个月，昨天刚给我。然后呢，前段时间有一个朋友帮了我一个小忙，一直也没有去请他吃饭。正好今天呢也没事儿，他也休息。现在呢中午准备去请他吃个饭，人情嘛总是要还的，所以说现在准備去請他吃個飯去。朋友，你試過把我批鬥，無法再與你交心聯手，畢竟難得有過最佳損友。從前共你促膝把酒傾通宵都不夠，我有痛快過你有沒有？很多東西今生只可給你保守至到永久，別人如何明白透？實實在在踏入過我宇宙，即使相處到有個裂口，命運決定了以後再沒法聚頭。但說過去卻那樣厚，問我有沒有，確實也沒有，一直躲避的藉口，非什麼大仇，為何舊知己在最後變不到老友？不知你是我敵友，已沒法望透，被推着走，跟着生活流來年陌生的是昨日最親的某某。生死之交當天不知罕有，到你變節了，自覺未夠。多想一天彼此都不追究，相邀再次喝酒，待葡萄成熟透。但是命運入面每個邂逅，一起走到了某個路口。是敵與是友，各自也沒有自由，位置變了各有隊友。